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在这里面，同学们看啊，我这里面是不是来打开我们的一个插扣啊，然后呢创建一份新的代码，然后呢那看啊，我这里面是不是把这里来我们看 iOS 中播放音效怎么来播放？好，那我们现在把它放在这里啊，放这里我选择什么 next， 然后呢这里应该多少分呢？这里应该是第10了吧，对吧？好 ，OK， 那这里是不是第10？好，现在已经进来了吧？进来之后，那还是一样。首先第一个改成4.7，这个改成什么6S， 对吧？好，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首先第一步啊，我们来看看，就是我们要做成一个怎样的一个效果呢？那这样一个效果的话，我是对我们前面的一些学的一些知识点啊，把它稍微的总结综合了一下。那我们来看看，在我们的 day2是不是有个预习代码？预习代码是不是有个 iOS 里面播放音效？好，那我们这边打开一下。好，这样是没问题的。看啊，那我们现在来播放一下。好，那这就是我们接下来要来做的这样一个界面，对吧？至于点它是不是就能够播放音乐了，是吧？好，那我们先截一个图嘛，先我们把它截下来，截下来吧。好，那我这就把它关掉了。好，然后呢，我们现在接下来是不是根据我们的这样一个截图来做啊？对不对？好，来搭这样一个界面。好，那我们首先是不是第一步要把这个界面先搭出来啊？好，那我们要把这个界面搭出来，那我们首先同学们，我们是不是得把资源拿进来啊？好，那我们的资源在哪里呢？看啊，在我们的这个资料里面是不是有个音乐，还有一个图片素材啊？对不对？好，就在这里啊。那看啊，我是不是把它们给拖进来啊？选中他们俩，然后呢把它拖到这个里面来。看啊，好，现在是不是这样？好，是不是已经全部拿进来啊？好，拿进来之后呢，那同学们这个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就可以来布局界面了？布局界面，同学们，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界面怎么来做的。你们觉得怎么来做的？毛玻璃效果，对吧？是吧？好，毛玻璃效果。然后呢，这个中间应该也是个图片，这也是个图片，对吧？然后呢，这是不是4个按钮啊？好，按钮我们好像还没学，对吧？但是今天我们先扩展一下嘛，对不对？好，那仔细看，我这个里面是不是首先得有张图片啊？得有张图片怎么做啊？我就用 Storyboard 来做了。好，看啊，那我们是不是首先第一步拖一个什么进来 ？Image View 进来。然后呢，我们是不是要改变它的一个尺寸啊？改变尺寸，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0？然后呢，这里变成多少？2/6的一个尺寸，375吧。然后呢是667，对吧？667吧。OK， 那这样是不是就占满整个屏幕了？是吧？占满整个屏幕。接下来我们是不是要来设置一下背景图片啊？那是不是选中它，然后呢到这个里面来看啊？我们背景图片是不是应该在这里面来选啊？那这里是不是有个 BG 啊 ？BG 是不是选择下来啊？是不是周杰伦进来了？好，周杰伦进来，但是同学们有没有发现这张图片默认是什么模式啊 ？Scale to Fill， 是吧？那我们应该把它转成什么模式啊 ？Aspect Fit， 对吧？好，这样是不是就相对好看点？好，相对好看点吧，对吧？然后呢，我们再来看啊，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还需要什么东西啊？毛玻璃我们得用什么代码来实现嘛？对不对？好，所以说我们这里面同学们看啊，这里你比如说防止你以后出错呢，你这里可以给它来命名一下，这里是什么？你这里把它换成什么背景嘛？这里是不是背景啊？对不对？好，然后呢这里是控制器 view，OK， 然后呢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再来拖一个什么？还是 image view 吧。我这个案例主要是来辅助大家来学习什么呢？来学习我们的一个图片的一个模式，知道吧？好，看啊，那我们现在是把这个 image view 把它拖到这里啊，好，拖这么大。拖这么大之后呢，那怎么怎样？我这个上面是不是要设置这么多文字啊？对不对？那怎么做呢？看啊，这里面是不是有个叫 parsing 啊？那是不是已经设置上来了？这些文字是吧？好，当然就是真实后面做肯定不是这么做嘛。我们今天先来模拟一下嘛，对吧？好，那看啊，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这里面应该选择哪个啊？还是应该是选择这个吧 ？Fit， 这样是不是就好使了？是不是就正常了？好 ，OK， 那同学们，我这个里面这个图片是不是已经拖好了？拖好之后，我们接下来是不是上面还有一个图片啊？上面还有一个图片，我们是不是把它拖到哪里？拖到这里，对吧？好，拖到这里，然后呢，把它拉大点吧，我把它拉大点，拉成这么大。啊，会撞是吧？那我们这里把它拉成这么大，然后呢，是不是 OK 啊？好 ，OK， 那然后呢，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这里面是不是设置这个会撞的一个图片啊？那同学们看啊，我接下来是不是这里面应该是选择哪个呢 ？logo 对吧？好，现在是变成这样了，变成这样，然后呢怎么办？废掉吧，是不是这样就好使了？对吧？当然撞我们今天是不做的，撞我们要到核心动画的时候再来做。所以说我为你们铺下一个什么铺垫嘛，对吧？好，那这里同学们看，我这里面是不是该做的都做了，还差哪一个？
还是按钮对吧？按钮的话，那同学们怎样？我接下来是不是这里面拖几个按钮啊？4个按钮对不对？那现在我是这里拖一个按钮进来啊，拖一个按钮进来，然后呢按住 Ctrl 键，哎不对，不是按住 Ctrl 键，按住什么键 ？Option 键对吧？按住 Option 键这里复制一下，然后呢再按住 Option 键复制一下，再按住 Option， 哎，怎么没了？这个鼠标老拖啊，你看都没了，哎到哪里去了？看按住 Ctrl 键把它拖到这里。然后呢，再看到按住 Ctrl 键把它拖到这里。好，那这样我现在这里是不是拖了4个了？拖了4个了，那同学们，我是不是这个按钮是什么？图片啊？是图片对吧？那是图片，我们怎么办？设置图片对吧？设置图片呢，其实我这里面，你今天我这里我先设置一下，那看啊，在这里面设置呢，这里应该是选择什么 ？Prefer 这个对吧？你看这个图片是不是已经设置上来了？是不是？那至于怎么设置，你课后可以探讨一下，或者说到我们第3天我们再来讲。好，然后呢，这里面应该是一个播放的按钮，对吧？播放的按钮这里面应该选择哪个 ？Play 啊 ，Play 对不对？好，那同学有没有发现右边有个文字啊？有文字怎么办？删掉，对吧？好，不需要。然后呢，我们这里面是不是首先第一个把文字去掉？然后呢，接下来是还有一个叫什么？暂停，对吧？暂停应该是这里选择什么 ？Pause， 对吧？好 ，OK。然后呢，我们接下来这里面是不是还有一个下一首歌曲，对吧？下一首歌，对吧？下一首歌的话，我们这里面是选择哪个？Next 对吧？好，那同学们，我们这个界面布局是不是已经搞定了？搞定了吧？搞定完这个之后呢，那同学们怎样？我们接下来要对哪些东西进行操作啊？背景图片4个按钮都要操作，对吧？而且我们是不是现在已经有一定的一个经验？我们应该在设计的一开始就要考虑一个问题：我点上一首和下一首应该代码应该是差不多的，你们觉得是不是？然后呢，我点播放暂停应该也是在同一个方法里面，是吧？那是不是也就意味着我这里面应该是他们俩共用一个方法，然后给他们绑定一个什么 tag， 对吧？好，那我们这里面仔细看，我这个里面是不是首先给他一个 tag， 这个给他一个 tag 给他几啊？1，对吧？然后呢，我这个 tag 给他多少呢？2，对吧？然后呢，这个给他多少？3，对吧？虽然讲这种方式我并不赞成，对吧？但是我们先来这么做。好 ，OK， 那我们这边是不是已经搞定啊？搞定完，我是不是接下来是不是要来连线了？好，我把这边缩掉之后呢，像这一些我就觉得暂时就不需要了吧，不需要。然后我是不是把这个背景图片要连一下？按住 Ctrl 键，怎么搞？把它放到这里吧。这里应该是给它一个什么 Image View 啊，对吧？最好给它一个什么 BG 是吧 ？BG Image 是背景的一个图片。好 ，BG Image View。好 ，OK， 那我们这里是不是已经连线了？这里怎么搞？这里是什么背景图片对吧？背景图片。好。然后我们再来看啊，这里是不是4个按钮？那是不是这一个按钮应该要连一条线，对吧？按住 Ctrl 键放到这里，那怎么搞？这里应该是什么？牵着什么 ？Music 啊，牵着 Music 吧。好，那我们这里 Tab 是 UR button， 然后呢 Send 需不需要？要吧。好，所以说我们这里是不是连线已经连下来了？那连下来之后呢，那怎么整个？我接下来是不是在这个里面，我是不是这里我来给它一个注释吧？注释的话，这里是什么？切换歌曲对吧？这里是切换歌曲，的话，这里 send 的话，我这里把它换成哪个 button 对吧？好，那是不是也就意味着它是不是就是 button 啊？这里是什么按钮嘛？这就是我们的一个什么对应的一个按钮。好，这里面我们切换歌曲，这里是不是已经搞定了？搞定完之后呢，我们是不是还有一个播放和暂停啊？对不对？播放暂停是不是这里面？哎，我们好像少拖一个线吧？你看是不是只连着它？这个是不是也应该拖过来？是不是？所以说我们这里应该选中它，按住 Ctrl 键把它拖过来。这样是不是同学们看啊？是不是2个就连线了，是吧？然后呢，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还有这个？这个的话呢，看啊，按住 Ctrl 键把它放到这里，这里应该是 Play 什么 or Pass 啊，是吧 ？Play or Pass 嘛，对不对？好，那我们这里是不是选了 Button？ 然后呢，这里选 Send。好，那看啊，我这里面是不是把它换成 Button 啊？然后呢，是不是在这里面来做一下注释啊？这里面同学啊，这里应该是什么？播放或暂停，对吧？这里是播放或者什么或者暂停。好，然后呢，这个是什么按钮，对吧？这里就是我们的按钮了。好，那现在我们是不是该拿的都已经拿进来了？还差哪一个？还差一个连线，对吧？这里是不是按住 Ctrl 键把它放到这里啊？放这里。好，那我们是不是该连的线都已经连了？连好之后呢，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就可以到这个里面来做事情了？好，那做什么事情呢？那仔细看，首先第一步，我们是不是首先要加什么毛玻璃效果，对吧？好，所以说我们这里第一步，然后呢看好，这里是加毛玻璃吧，毛玻璃对吧？玻璃好 ，OK， 毛玻璃。那看啊，我们是不是首先怎么做啊？UR 什么
to bar， 对吧？那同学们看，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to bar？ 哎，这里是 to bar， 好 ，to bar 等于什么？是不是等于我们的 you are to bar alloc init alloc， 然后呢是不是 init？ 好，那看我这边是不是已经创建好了这样一个模玻璃一个对象？那创建完这个对象，然后呢接下来怎么做啊？这个模玻璃第二步呢，同学们怎么样？还记得我们早上怎么来说的？设置什么 frame 啊，对不对？是不是你得有 frame 啊 ？frame 怎么做啊？是不是拿到我们的这样一个 to bar， 然后呢点 frame 等于什么 ？self 点什么 bg image view 点什么 bounds， 对吧？好，那这里是不是背景图片有了？背景有了，有了之后呢，那怎么搞？是不是接下来第三步怎么做啊？第三步设置什么？设置样式吧。设置样式和什么透明度，对吧？透明度，对不对？样式怎么设啊 ？to bar， 然后呢点 by style 是吧 ？by style 是不是等于 you are 什么 to 应该是 you are by style 吧？哎，它这个是什么来着？看，进来看啊，那怎样？是不是 you are by style？ 然后呢，这里是不是 black 啊？我们是不是选的 black 啊？好，那你们喜欢用白色就用白色。好，那 black 了之后呢，那我们为了让它有一些什么透明的一个效果，我是不是这里给它一个 to bar， 然后呢点什么？ off 呢，是不是给它一个 0.98， 对吧？好，那这是不是就透明了？透明完这个之后，哎，创建搞好，然后怎么做啊？加上去，对吧？第四步应该是加到什么背景图片上面，对不对？加到背景图片，对吧？背景图片上 ，OK， 背景图片上，那同学们看，是不是我们的 self 点什么 image？ 哎，这里是应该是 bg image view， 然后呢 add sub view。是不是验证了我一个道理？代码中是不是你只要是个空间都能够装其他空间啊？是吧？好，那我们这边是把什么？而且哎，等一下我给你们看一下，这里前面是有一个 not null 是什么意思啊？不能为空，也就是说你这里不能传空的了。好，那我这里面是不是应该把什么 to bar 传进来？传进来之后呢，那看啊，我们先来跑一跑，好，运行一下。是不是就出来了？对吧？差不多啊，差不多啊。好，那现在我们是不是已经出来？那它就退出去吧。那这个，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要来什么播放音乐了？那播放音乐这里面要好好听啊，知道吧？那其实同学们，我感觉这个有点怪在哪里呢？我觉得这两个按钮应该是同一个，你们不觉得是吗？是的吧？那所以说这个呢，我这个问题啊，我就留给你们课后来解决。好，那在我们讲完 button 之后，你们就知道怎么来做了啊。那现在我们就先暂时这么做。好，那我们接下来是要来播放。那要播放，我们需要一个什么东西啊？同学们，音乐播放器，对吧？音乐播放器呢，其实不是我们现在讲的，但是我们先来讲讲，好吧？好，你可以理解一下就 OK 了。我们这边首先要引入一个音乐播放器的一个框架，什么框架 ？Foundation 框架，对吧？是不是什么 AV Foundation 框架，对吧？好，怎么你们这么兴奋？好，那我现在是把 AV Foundation 拿进来，拿进来之后呢，那同学们看，我是不是要来创建一个播放器啊？对不对？所以说我们第5步是不是要创建？看啊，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哎，这里是创建什么播放器啊？对不对？创建播放器怎么来创建呢？看啊，仔细看哦，这里我们是不是来一个什么？你看我 AV Foundation 里面的东西应该是以什么开头 ？AV 对吧 ？AV Foundation 哎不对 ，AV 什么 Player 对吧？那你看 Player 是什么意思啊？播放器的意思，对吧？好，那现在我这里给它一个 AV Player， 我们先用它来做，对吧？好，那这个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Player？Player 等于什么 ？AV Player alloc， 然后呢什么 init？ 那同学们这个它这里 init 有个 with Player item， 是不是播放的一个什么曲目啊？是不是？好，所以说我们这里面是不是选择它？但是这个里面是不是有个 AV Player item 我还没用过，怎么办？进去看一下，对吧？但是我觉得不用看了，为什么？你是不是直接 alloc init 一下不就行了吗？对不对？好，那同学们看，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AV player item 嘛？对不对？好，那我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同学们这个这里是叫什么 player item 嘛 ？item 等于什么？是不是等于 AV player item alloc init？ 规律抓到了吗？抓到了吧？只要是一个新的一些类，你想要创建一个对象，先 alloc init 是吧？它 init 里面是不是提供了一些对应的方法，是吧？那我们这里应该选哪个？URL 对吧？好 ，URL， 那同学们这个，那我接下来是不是把这个 player 把它放到这里啊？好，放在这里，那这个我这边是不是有了？然后呢，它是不是需要一个 URL？URL 我们怎么办？再创建一个 NS URL 对吧？那 NS URL 我们学过吗？
学过对吧？是不是我们学过？看是不是 ns URL 呢？那同学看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URL 等于什么？啊？应该是 ns URL 之类的东西，对吧？好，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应该要有一个什么？你看我这边是不是等于什么 ns URL， 然后呢 pass 应该是 URL with， 应该是我记得有个 ns URL 什么？有个叫什么呢 ？file URL with pass， 就是我把这个什么录文件的一个什么 URL 拿进来，对吧？你传一个路径给我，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需要一个路径啊？需要路径怎么做 ？ns string pass， 对吧 ？pass 等于什么？啊 ，ns bundle main bundle， 你有没有发现你这个是在项目中的这些图片嘛？不是这些音乐嘛？它最终打包会打到哪里面去 ？main bundle 里面 ，main bundle 是不是就是通过这种方式来拿到它？拿到它之后呢，我们接下来怎么做啊 ？pass for resource， 然后呢把什么对应的图片拿进来？比如说我的第一首歌 My Song， 对吧 ？My Song， 然后呢是不是点 MP3？对吧？然后呢，这里传一个什么 new， 是不是这样也可以啊？我这里有个1，对吧？好，那同学们这样一种写法可以吗？可以吧？后面你传 MP3 也是一样的。好，然后呢，再加怎么做啊？把 pass 放到这里，然后把 URL 放到这里，对吧？放到这里是不是就 OK 了？好，那同学们，那其实呢，我们这里面不用这么复杂，知道吧？那我们怎么来做啊？看啊。init with， 那我们这里看，我们大家看一下，比如说我们这里是不是需要一个 ns 什么 URL， 对吧？那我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URL 呢？那他们看，你可以直接怎么做呢？直接 ns bundle， 然后呢 main bundle， 然后呢它里面有个 URL for 什么 source， 是不是它就返回了一个什么 URL， 是吧？好，那所以说现在是不是学了2个了？一个是返回它的一个路径，一个返回 URL 嘛，是不是？好，那我们这里同学们看啊，我这里面是不是把哪个东西传进来啊？把它传进来，放到哪里？放到这里吧。然后呢，这里是传一个什么 new， 对不对？好，那我们这个 URL 是不是已经有了？有了之后呢，那同学们自己看，我接下来要怎么办？要播放，对不对？那播放的话，那是不是同学们看啊？我播放是不是应该在这个里面来播放？那我把它拿上来，放到哪里？放到这里，放在这里要播放。那要播放，我是不是要拿到这样一个播放器啊？那怎么拿到它？设置一个，那你觉得是应该用string还是 wake？ string吗？为什么？这里有引用吗，同学们？你这个播放器有添加到任何地方有引用它吗？没有吧？你用 wake 肯定不行啊。所以说我们这里得用什么 string， 对吧？好，所以说我们这里是不是得给它一个string？string 呢？那这里是什么？我们的播放器，对吧？播放器的话，看啊，这里面是应该是是我们的什么 AV player。AV player， 哎，这里 AV player 好 ，OK， 那我们这里是不是把这里给它一个什么 player？ 好，这里是不是有一个 player？ 然后我们接下来怎么做啊？是不是我觉得可以直接这么写？你们能够理解吗？能理解吗？这里是 player， 怎么搞？这里是 player， 这样行不行啊？可以的吧？对吧？只不过它用个强指称引用着这一块对象嘛，对不对？好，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要来播放？那播放怎么播放？switch， 然后呢 button 点 tag 的话，它这里 tag 播放是多少？3是吧？是不是3的话，那他们看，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要拿到我们 self 点什么 player， 然后呢 player， 是不是调用 play 是不是就播放了？好，暂停呢？你们有没有看到我在前面写这个方法的时候，你都没注意到吗？是吧？就 pass 嘛，是吧？好 ，OK， 那所以说同学们看好，这边是复制一下，这里应该变成多少？4。然后呢，你看这里是什么 pass， 对吧？好，那我们这边同学们看是不是已经能够播放了和暂停了？好，运行一下看啊，仔细听啊。好 ，OK， 是不是？你看播放、暂停，是吧？对不对？你看播放、暂停，是不是好使啊？是吧？好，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再来做上一首、下一首啊？至于歌是次要的，对吧？我发现我唱歌，对吧？我唱哪一首歌像哪个人唱的，是吧？你们课后给妈妈听啊。好，那现在我们是不是来做清真 music 啊？清真 music， 那同学们怎么看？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就要来什么切换歌曲啊？切换歌曲怎么来切换呢？那怎么看？那切换歌曲啊，同学们，它这个里面呢有一个叫什么样一个方法呢？你看，你首先第一步要拿到我们 self 点 player， 然后呢这里有个叫 replace 是什么意思啊？
替换，然后呢，那看它这里面是不是 replace current item with play item， 把当前的一个曲目替换成你传进来的这样一个曲目啊，是吧？那也就是说，我们这里面是不是又要传一个曲目进来给它？好，那怎样？我现在是不是在这里面要创建一个什么 AV player item， 然后呢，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player， 然后呢 item 啊，好 item 等于什么？对吗？是不是等于 AV player item unlock， 然后我再写一遍 init with 谁 URL， 这里是不是传一个 URL 进来啊？好，看啊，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 NS URL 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URL 等于什么？等于 NS band， 然后呢 main band， 然后是不是给它一个 URL for resource 啊？那这里同学们看啊，我这里是应该变成什么？我觉得这里不能写死了，你们觉得呢？不能够写死，对吧？好，所以说我们这里面怎么看？是不是到这里面先停一下嘛，对吧？先传个令，这里面先空一空。那我们应该是怎么做啊？switch 吧？你不觉得应该要用 switch 了吗？是吧 ？switch button 点什么 tag 开始几一的话，那同学们看啊，我是不是在这个前面得定一个什么歌曲的一个名称嘛？是不是歌曲的一个什么名称啊？歌曲的名称是不是 NS string？ 然后呢，同学们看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什么 music name， 对吧 ？music name 等于什么 new 等于空位，是不是可以的？然后我们这里面同学们看，我这里是不是拿到 music name 等于什么？是不是上一首，比如说什么 my song 啊 ，my song 加2，my song 2点什么 MP3， 对吧？好，然后呢，我们是不是在这里面把它，这里面是少一个什么分号，对吧？然后我这里面同学们看啊，我这里是复制一下，把它放到哪里？放到这里吧，放到这里呢，这里给它一个，哎不对吧？是2吗？是2，对吧？好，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3啊？好，那仔细看，我这里面是不是已经切换掉了？然后我们是不是把这个 music name 往这里面抛，是不是就 OK 了？对吧？我这里面是不是给它一个歌曲，点上一首的是这首歌，下一首是这首歌嘛？是吧？然后呢，我把歌名传进来，然后呢，这里创建一个播放器，把这个把原来的那首歌把替换成当前的这首歌嘛？是不是？好，那替换掉之后呢，还要做一个什么执行啊？还要播放循环的话，到后面再讲。我们今天先讲到这里，是吧？好，那这个，那当然你课后可以自己来尝试一下，对吧 ？save 点什么？点 player， 然后呢 player， 对不对？好，看啊。好，播放。好，暂停，上一首。好，暂停，下一首。是吧？对吧？不就一个简单的一个音乐播放器，是不是就搞定了？当然，就是到后面的话，随着我们学的东西越来越多，是不是我们能够做出很多漂亮的东西啊？是吧？好，所以说大家一定要什么拼了的去学，是吧？好，那这个我们视频先放到。